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郎祖云。您喜欢看公共电视吗？我很喜欢，因为在这里可以看到各式各样优秀的作品。而公共电视这个自由开放又尊重创意的平台，也让我在这里完成了两部人生剧展的作品，一个是我的青春路，另外一部是当我们同在一起。收到这种信哦，家里很快就有事了。我也很高兴我的作品能够跟大家更亲近，所以呢我很喜欢这个平台，但是要让更多的人可以在这里自由发挥跟创作，需要更多的经费，需要您的加入来帮助我们。如果你真的想帮助我们一起创作更多的作品的话，请拨打我们的捐款专线，是02-2633-9922，02-2633-9922，或者您可以用邮政划拨的方式，19213335，19213335，谢谢你喽。